天地，尊卑之别人。哎，我老公死了，你干嘛？你干嘛？我天地，你个畜生！
我头外口来几个朋友，可能功夫练了拢袂歹。伊人这台，那安尼你我蹲兵出阵。香香一等仙界古人，应当享受人间荣华富贵，尤其相通之国，你不能该身为一国之君，迷乱路线，误听贪欺之言。杜马拿得有敌啊！但是各位生灵涂炭，万民不聊生，被霸之国已经悄悄作反。当婚之日归于国，我命姬山出了金面天主武王姬发，有多人顺从天命，顺天家乡啊！来个红鬼就姬发队，专程来到西域，不得天骄的地。阿拉伯说，
在个社区停车场小坐一步啊。兵部老回五虎，原来多地不给匆匆忙忙收容我啊！就卡大兵啊，无不用带的。听到个主将金飞鸿将头指挥队安来听水，五十万军战天津半岛，把你不敌之势。黑呀对吼，哈哈，我行呀，我来，我来呀，黑呀，哈，来。